居故意对着我家门把手咳嗽，我把他的所作所为发到小区群里。当晚他们的儿子死了，邻居要我偿命。小磊助手提醒您，门口有人停留。我拿起手机调出门口的监控，隔壁的女人站在我门前，她见左右无人，扯开口罩，对着我的门把手咳嗽了好几下，然后心满意足地离开了。我头发都要立起来了，立刻把这段视频转发到小区群里。425住户，我记得你阳了有3天了吧？你干的是人事吗？你不知道恶意传播传染病是犯法的吗？微信名为李梅红的发了一长串语音，用词粗俗不堪。你他妈的凭什么拍我？你侵犯我肖像权了，知道吗？住我对门的邻居说话了。425住户，你这种行为影响的是整个4楼人的身体健康啊！李梅红的丈夫刘涛跳了出来。你们咳嗽能忍住啊？你们以为自己是谁啊？连别人咳嗽都管，大号感冒而已。看你们那怕死的样，厉害就搬出去住，搬到高级小区里住。他还嬉皮笑脸地说，早养早好，我们这是在帮你们。这一家子都不是什么善茬，他们还有个小孩，白天在家里打篮球，深夜动不动就尖叫，还会用竹竿挑女邻居挂在阳台上的贴身衣物。每次上门提醒，李梅红和刘涛都是同一副嘴脸。小孩子天性好动不是很正常吗？嫌吵住高档小区去啊，那里隔音好。我忘了你没钱你可以去卖啊。我们也报过警，但在警察面前他们就会装出一副老实样，警察一走他们就原形毕露，不仅变本加厉地制造噪音，还让他们小孩往周围人门口撒尿拉屎。平日里周围邻居都已经受尽他们的折磨，这次的事件完全点燃了他们的怒火。我对门414的中年男人说道，我看你们一家才应该滚出去。325住户说道，毒瘤，一家子人都恶心到极点了。刘涛怒不可遏，老子明天就挨家挨户吐痰去，我们家阳了，你们也都别想好过。随之而来的是隔壁小孩尖利的叫声，他一边叫一边拍篮球，好似恶魔。他们夫妻俩并不和睦，刘涛没什么本事，还喜欢在外面拈花惹草。他们俩晚上吵架打架也是常事，男人女人的怒骂声混合在一起，很吵闹。有一瞬间，我恨不得拿把刀把他们一家都杀了。我的耳塞质量很好，能让我勉强入睡。第二天凌晨，我是被破门的巨大响声惊醒的，一看手机，才凌晨4点，隔壁又在搞什么鬼？我烦躁地翻了个身，继续睡觉了。等我睡醒，发现李梅红一家在小区群里发了许多条消息。凌晨3点，他妈的，是谁把我家门堵住了？424的，是不是你？快把门打开！我儿子一直在痉挛，医院救护车来不了，我们得赶紧去医院。424，你再不开门，我杀了你！他们绵延不绝地辱骂着我，发泄着情绪，全然忘记冷静下来，想想别的开门办法，好像把我骂死，他家门就能打开一样。凌晨3点半，李梅红开始哭着哀求了：“你们谁来帮帮我们？我孩子要不行了！”有一个没有备注房间号的人冷冷地说：“你们家门前有病毒，我们可不敢去。”325住户说道：“打119啊，两个傻逼！424，别他妈装睡了，快开门啊！119要15分钟后才能到，我儿子快不行了。”后来消防队来了，破门成功，带着小孩去医院了。刘涛在群里艾特我：“424，你这个贱人，我儿子要是有个3长2短，我一定让你偿命。”现在已经7点45分，我一脸懵逼，关我什么事啊？我回复道：“我没锁你家的门，我昨晚一直在睡觉，就没出过门。”门外很安静，但我不敢开门，一是怕病毒，二是不知道隔壁有没有回来，怕他们2口子发疯伤害我。我点开门口监控，发现摄像头不知怎么了，什么也看不到。我透过猫眼往外看，刘涛突然出现在我门口，面目狰狞。424，我儿子死了！我看见他手里拿着一把明晃晃的尖刀。